美联储释放鸽派信号，加息进程是否就此结束？到2019年之前是一个比较连续的加息的这个周期。美国经济隐忧重重，美联储在其中扮演怎样的角色？一方面要看联储怎么做，美国的通货膨胀会怎么做，另外一方面看其他的国家有没有反弹的机会。美联储暂停加息能否缓解新兴市场货币危机？你只要不借钱，问题就不大。财经正前方正在播出。近期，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对未来加息路径的表态出现了一个很微妙的变化。11月28号，鲍威尔发表演讲称，目前利率仅略低于中性区间。这与10月初他对利率水平距离中性区间还很远，且中性利率有可能被突破的表态完全的不同。而最近这次偏鸽派的讲话，也被认为是鲍威尔担任美联储主席以来最为重要的一次讲话。稍早前，他曾经暗示了2019年暂停加息的条件，就是美国经济将会面临三大阻力：全球需求放缓、财政刺激消退以及加息对经济的滞后影响。就在鲍威尔发表鸽派言论的前一天，美联储副主席理查德·克拉里达也曾经表示，美联储官员认为美国利率已经非常接近中性利率水平，未来美联储在制定货币政策时将会更加注重经济数据。今天的节目中，我们就一起来分析美联储自2015年12月开启的本轮加息将会在何时结束，加息如何影响美国经济，以及对全球经济又会有怎样的影响。11月28日，美联储主席鲍威尔表示，美国经济前景稳固，利率略低于中性利率水平区间。Interest rates are still low by historical standards, and they remain just below the range of estimates of that level that would be neutral for the economy. That is neither speeding up nor slowing down growth. 最近呢，确实有一些的这个迹象，就是让美联储就是在这个与表述上面有了一些比较微妙的变化。那最近几个影响，第一呢，我觉得这个关税确实对美国还是有影响，会推高制造业的成本。第二个呢，我觉得美联储呢也看到，就是工资成本在不断的这个上升，成本的压力会不会就是让经济的发展就是稍微的就是放缓。第三个呢，我想这个美联储也是在考虑，就是这个在加息的这个过程当中，这个节奏是不是在市场上被慢慢的这个消化，还有这个全球的这个资本流动，我觉得也都是他在考量的这个状况。我们觉得确实是在明年是有可能，就是美联储呢就是加息的这个周期这个趋势不变，但是呢会考虑在某个季度或者是停一停，观察一下。鲍威尔这番总体偏鸽派的演讲发布后，大幅提振了市场的信心。美股三大指数全线向好，道琼斯工业指数上周大涨超过5%，创下2年以来的最大单周涨幅。标普500指数上升超过4.8%，纳斯达克指数更是上涨超过5.6%，创下7年以来最大单周涨幅。12月加息的可能性还是非常的高，因为确实呢，美国经济就是还是在这个不断的这个向好，市场上呢也相对比较的稳定，房地产市场也比较的稳定，所以它会继续加息。I look for another rate hike in December, and possibly another 2 and 3 in the first half of the new year. 不过，鲍威尔的鸽派演讲导致美元指数急跌，当天纽约尾盘跌0.53%，报96.8641，创一周新低。今年以来，因债券收益率升高以及美国经济向好，美元指数已累计上涨约4.9%，目前处于97附近。今年的话，美元强呢也是非常容易理解。一方面呢，美联储不断的这个加息，利率是这个全球的这个最高。那第二呢，确实美国经济今年也是这个整个全球来看都是非常强劲的。第三个呢，也就是全球资本的流入，既有美联储这个加息，这个利息升高造成的这个全球资本的流动，也有这个就是这个特朗普就是减税啊、尤其是对于这些高科技公司海外的这个收益只收10%的这个税收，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大型的这高科技企业也是这个美元纷纷回流，实际上呢这些都稳固了这个美元的这个态势。那明年呢，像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美元回流这个可能就没有了。就是最终的话，我觉得美元还是和美联储是否加息这个节奏是紧密相连在一起的。
摩根士坦利最新发布的11月全球外汇展望报告显示，预计美元指数到2019年四季度将从目前约97下跌到85，到2020年跌至81。另外一面就是，欧洲经济、中国经济、日本经济、英国经济都有自己的增长的问题。那未来美元会怎么走？一方面要看联储怎么做，美国的通货膨胀会怎么走，另外一方面看其他的国家有没有反弹的机会。目前美国联邦债务总额近21.8万亿美元，最近一年以来这一债务由19万亿美元一跃实现了三级跳，并创下美国债务增长速度的新纪录。预测数据显示，2018年至2021财年间，美国联邦债务总额将增加4.78万亿美元。历史上的数据呢，往往是这个就业率啊，失业率已经到历史最低之后呢，这个财政赤字就开始从3%掉头往下去慢慢减少，等到你经济这个不行的时候，财政赤字再上来。那现在是经济最好的时刻，这财政赤字还在不断的上升，美联储债务还在不断，美国的这个财政部的这个债务还在不断的上升，这个呢确实也是让大家现在对于美国是不是有一个潜在的过热的这个风险，大家比较担忧的，这个呢也会我想影响到就是美联储加息的考量。近期特朗普接受华盛顿邮报访问时再度批评美联储加息的决定，认为这会损害美国经济，同时表示对鲍威尔一点满意也谈不上，并重申美联储做的事不妥当。自今年9月底美联储加息以来，特朗普已经多次对美联储表示不满。早前特朗普还曾呼吁美联储降息。I mean, as a country, we're doing great. Our unemployment is at a record low, but no, I think we're going to do very well. I'd like to see the Fed with a lower interest rate. I think the rate's too high. I think we have much more of a Fed problem than we have a problem with anyone else. In no way be a consideration as far as I'm concerned. We have a very clear mandate. The data shows up every month in terms of inflation and unemployment, and our job is to sustain what is a very healthy and robust economy right now.美国历史上面这个它的历史的一些原因导致了就是美国的民众非常喜欢这个小政府，所以慢慢的呢就是民众对这个美联储特别是货币政策的这个独立性呢就形成了一个非常强的这种支持效果，所以大概从30年代开始啊，这个美联储呢就基本上是非常独立了，它里面有一些制度保障，比方说任期达到14年这么长，那么跟美国总统的任期是不一致的。特朗普呢他是比较的这种口无遮拦，就是不满意他就说啊，以前的美国总统是非常在这方面是很谨慎的，就是不会主动去干预。自2015年底美联储开启本轮加息周期以来，至今已经加息8次。随着美联储近期连续释放鸽派言论，外界都在猜测本轮加息还会延续多久。我们觉得之前美联储实际上也有表述，就是他会加到2019年之后他可能会停下来看一看，所以的话呢现在大家都觉得到2019年之前是一个比较连续的加息的这个周期，至于2019年之后呢，我觉得是要看这个经济的状况，因为它加到超过三了之后，实际上这个利率水平就相对来说是一个比较合理的利率水平了。2015年12月至今，美联储共加息了8次，相应的联邦基金目标利率区间由0%到0.25%调升至了2%到2.25%。美国也随之进入了经济扩张和加息周期的双期叠加期。近期美联储公布的11月货币政策会议纪要显示，与会官员认为未来可能会修改进一步渐进式加息的措辞，而以经济数据及其对经济前景的影响为重要的指导，这样将会有助于委员会更加灵活地应对经济环境的变化。其实在今年的9月份美联储宣布加息之后，美国总统特朗普已经多次地在公开场合怒怼鲍威尔，他说对鲍威尔一点都不满意，还指责说美国股市大跌，甚至是美国最大汽车公司关闭工厂导致了裁员万人，都是美联储的过错。他认为美联储根本不配合他自己的工作，而特朗普的诉求非常的明确，那就是减缓紧缩和加息的步伐。下节回来我们将会去分析特朗普为何强烈希望美联储停止加息。
自2009年第二季度以来，美国经济已经持续扩张了111个月了，扩张时间仅次于1991年3月至2001年3月间的120个月。尤其是今年以来，全球经济复苏减缓，但是美国经济却是一枝独秀。在 GDP 总量达到19万亿美元的巨大基数上，今年第一、二、三季度的 GDP 涨幅分别为 2.3%、 4.2% 和 3.5%。 劳动力市场表现也很好，失业率持续保持在 3.7% 的历史低位。客观地讲，特朗普政府的减税、放松金融监管等政策成为了美国经济表现优异的最重要的因素，而这也成为了特朗普最引以为豪的政绩。美国商务部的数据显示，今年第一、第二、第三季度的美国经济增长率分别为 2.3%、 4.2% 和 3.5%。 劳动力市场表现良好，十月份失业率保持在 3.7% 的低位，核心 PCE 物价指数同比增长 1.8%， 创今年二月份以来最低增速。I think the one thing the Fed is watching is going to be inflation, because we've had plenty of positive news. The Fed has been raising rates. Unemployment obviously can't get any better than it is now. So really the main variable is going to be inflation. I don't think it's there yet for the Fed to worry about, but that's going to be the one thing the Fed watches. 美国的通货膨胀会不会真的是突然爆发起来？美国的劳工市场又这么好啊，这工资会不会提升？这里面当然有很多的争论了，有的说电子商务越来越多，使得这个价格涨不起来。第二个就是说，这个现在这个很多是自我就业的，这种价格也很难提高。但是另外一个方面，你毕竟劳工市场越来越紧了，你必须要提高工资才能招到新的人。那在这种情况下，可能美国的工资水平确实是在慢慢上升。感恩节是美国最重要的节庆之一。初步统计显示，在刚刚过去的感恩节和黑色星期五，电商消费金额较去年有超过两成的升幅，双双刷新最高纪录。相对而言，实体商店则继续走下坡，两天里的人流持续减少，销售额也进一步萎缩近半成。今年的话呢，我觉得有几个政策确实促进了美国经济比较大的发展。第一个呢，确实是减税，确实让这个中小企业，尤其是这个制造业有了比较大的这个快的发展，而且有一些很多新的这个企业这个产生。并且呢，美国一直在增加投资，基建投资啊，还有就是这个国防开支的投资，都是拉动了这些就是中小制造业。第二呢，美国确实是就是这两年页岩油的大幅度的开发和利用，页岩油的这个成本实际上才在40美元左右，远远低于现在全球的这个油价。页岩油的这个供给已经占到美国需求的1/3，所以这个油价的相对稳定。所以之前的话，油价上涨下跌对美国经济影响很大，现在的话油价实际上在美国是相对的比较稳定，所以也没有对美国产生很大的这个影响。那最后呢，一系列的放松管制，包括对金融行业啊，包括对医疗保健啊等等各个行业的这个放松管制，也是促进了经济比较大的发展。那我们觉得呢，就是美国现在确实是整体的经济是比较向好的。2017年12月22日，美国总统特朗普签署了减税与就业法案。减税政策包括个人收入所得税简化为三档，企业所得税从目前的35%降至21%，低于发达国家约22.5%的平均税率。根据美国税收政策中心的研究数据显示，这项在未来10年削减1.5万亿美元的税改计划将降低至少80%美国民众纳税金额，美国家庭年平均税收将减少约1610美元。有的意见就是说美国是需要这个东西，因为很多资金停留在海外，现在让他们回流到美国国内重振美国的制造业，这是一个很强烈的一个正面的效果。但也有一派意见认为，就是美国经济其实复苏已经复苏的比较好了，走了10年，然后处在一个比较好的时候，那你再来刺激一下，那这个时候呢会使得经济会过热，会通货膨胀快速起来。但整体上来讲，我们说还是利大于弊的，不说太长远的事情，我们先说这两年下来它是一个正面效果大于负面效果的这样的一个结果。近期美国接连出现裁员潮，美国最大的汽车制造商日前宣布计划削减60亿美元的成本和资本开支，关闭4家在美国生产传统轿车的工厂，
裁员接近15000人。台湾代工大厂位于美国威斯康辛平原市的一个工厂，拟在未来3个月内裁员155人。美国明尼阿波利斯联储银行的一项分析显示，在2017年6月至2018年6月间，威斯康星、明尼苏达、蒙大拿、北达科他以及南达科他5个中西部农业大州有至少84家农场申请破产。这一数据已经超越金融海啸之后的2010年。Keep the faith. It's a very strong economy. I'm not here to give you, God knows you don't want a Kudlow prediction. I'm just saying the economy, the basic economy, has reawakened, and it's going to stay there.I mean, I'm reading some of the weirdest stuff, how recession is around the corner. Nonsense. My personal view, our administration's view, recession is so far in the distance, I can't see it. 11月29日，美联储首次发布金融稳定报告称，目前资产价格已经高于历史水平。如果贸易紧张升级，资产跌幅可能加大，而加息和缩表行动将会加剧市场波动。不过，鲍威尔表示，虽然资产价格高企，同时企业债务上升的忧虑难以消除，但他认为这个领域只是面临适度的金融风险，并不可能威胁到系统核心机构的安全和稳健。In my view, the most important feature of the stability landscape is the strength of the financial system. The risks of destabilizing runs are far lower than in the past. The institutions at the heart of the financial system are more resilient.大家也是在担忧，主要是两个担忧。第一个呢，就是贸易战，因为今年可能影响还不明显，那但是呢，已经在第四季度数据上面有一些些的这个在进口的这个设备上面有一些反应。那明年的话，随着这个就是关税两方的这个加强，是不是会对这供应链产生更大的压力？这是一个。第二个呢，也就是我们刚才讲到的，就是美国这个经济存在潜在过热的这个倾向。现在在经济最好的时刻，这个赤字还在不断的这个上升。债务还在不断的上升，那如果等到这个经济的这个周期啊慢慢往下走的时候，那不是这个债务就是可能是更可怕了。再加上呢，加息的话也是对这个债务这个还息的压力是在逐渐的增加的。所以呢，从这个综合来看呢，就是现在其实非常有意思，对美国的判断是比较两极化，有人会觉得特别好，有人会觉得哎呦充满了风险。我们的判断呢，我们觉得至少到明年。应该还是美国经济相对比较稳健。目前对于美国经济的预期有两种截然相反的观点，有人认为美国经济还将会继续强劲的增长，但是也有不少人警告称美国经济的隐忧已经慢慢的浮现了。近期高盛的报告预计，美国 GDP 增速将会在2019年的第三季度降至1.8%，在第四季度降至1.6%。2017年年底通过的减税政策所带来的影响将会逐渐的消失，而财务状况将趋于紧张。对此，美国国家经济委员会主席库德洛反驳称，经济衰退离我们还很遥远，远的我们都看不到。不过，经过八次加息之后，不断上涨的利率提高了消费者和公司的借贷成本，成为了美国经济面临的不利因素之一。同时，今年以来美元的持续加息也让不少的新兴市场陷入到了货币危机中。下节回来，我们将会去分析美联储改变加息进程对全球经济的影响。新兴经济体货币在今年的4月份出现一波贬值，5月一波升值之后，6月中旬重启贬值的趋势。8月受到了土耳其影响，相继出现不同程度的贬值。9月底美联储宣布加息之后，又开启了一波贬值潮。进入到了10月，全球资本市场再次开启了股汇双杀的模式。MSCI 全球指数下跌近1.5%，香港恒指下跌4.38%，印度卢比失守74对1美元的大关，刷新了历史新低纪录。印尼盾创下1998年以来的新低。阿根廷比索从年初以来已经贬值了50%，土耳其里拉今年也已经贬值将近了40%。新兴市场货币危机一度愈演愈烈，而这一系列货币危机都与美联储加息
息息相关。九月底，美联储宣布加息之后，非美各国再次经历股汇双杀，印尼盾对美元一度达到15090印尼盾对一美元，这是自1998年亚洲金融危机后首次跌破15000，创下20年来新低。印度卢比汇价一度失守74对1美元大关，刷新历史新低纪录，今年以来累计下跌约16%，成为亚洲表现最差的货币。土耳其里拉今年以来已经累计下跌近40%，阿根廷的比索今年以来对美元的跌幅将近50%。美国它退出宽松货币政策，其实给这些新兴市场带来了很大压力，因为这些新兴市场都有大量的以美元来标价的这种负债，特别是在它的这个企业部门。那么如果要是说美元过快的升值啊，美元过快的加息，这两方面都会对这些新兴市场加重他们的债务负担，也就是为什么在一些相对来讲我们认为有一些自身问题的比较薄弱的这个新兴市场国家，这种矛盾爆发的比较激烈。为了稳定汇价，不少新兴市场国家今年也多次加息。11月15日，印尼央行议息后宣布再次加息，以捍卫印尼盾汇价，指标利率提高1/4厘到6厘水平，这已经是今年5月以来的第6次加息，累计调高了1.75厘。同一天，菲律宾央行在议息后也宣布加息1/4厘到4.75厘，这是央行今年5月以来的第5次加息，累计加息1.75厘。11月23日，南非央行宣布将基准利率上调25个基点到6.75厘。12月份。基本上认为加息的概率很大，现在争论的是明年到底是加2次还是加4次的问题。那这个谱摆在那边，你这些国家的货币在这种情况也有这么多外债，那大家就猜得出来你这个会不会有这个债务危机啊。你比如说阿根廷由于货币贬值了以后，他把利率升到了60%，土耳其也升到了20%多，那只能这样。那如果20几的利率，你说这经济怎么会好呢？所以这里面很多公司可能会出现违约啊这些问题。数据显示，上世纪80年代初至今，在美联储的5次加息周期期间，世界各国发生了不同程度的经济危机和金融危机。早前，国际清算银行警告新兴市场需要准备迎接漫长的动荡和调整期。你只要不借钱，问题就不大。你发美元债，你就是等于借美元的钱了嘛。你借这个钱，等到成本一上升，就要出问题了。你能不能付款呢？你为什么说美元一升啊，美国的利率一升，航空公司第一个股票先跌？因为它就是很多债务，买飞机啊这些东西很多债务，所以它这个时候首先首当其冲的啊，那对地产行业肯定也不利的。融资成本提高了，特别你用美元借钱的。第三个，而且国内的利率可能也跟着美元一起走，要不提的话，你这个货币就会受到很大压力，对不对？因为你的货币的利率低，人家的货币利率高，当然人家要拿。美国的国债，比如说现在是3厘，你香港的国债，比如说0.5厘，那为什么要拿香港国债呢？所以你一定要相应的调整跟上去，所以这几个原因合在一起，你使得你必须或者是要进一步的预防，要不然的话你这个时候啊就会受到冲击了。近期国际评级机构穆迪表示，美联储加息、全球经济增长放缓、贸易保护主义以及地缘政治紧张局势等多方面不利因素之下，新兴市场有充裕的外汇储备、不断增长的国内市场以及多样货币和财政政策工具，多数新兴市场将能有效应对挑战。预计2019年新兴市场前景大体上稳定。
这个新兴国家的话，实际上就是经济没有像美国那么强劲，也赶不上美元这个加息的这个节奏，所以的话呢，我们觉得明年的话，就是从资本的这个全球流向来看，一方面的话，流动性全球的流动性的净值在减少，因为美元到期，就美国的美债到期不再购买，那其他的欧盟和日本的这个购买国债的这个速度也都是在大幅度的这个降低，欧洲可能到了明年也开始不买这个国债了，日本的话这个量在不断的放缓，一方面流动性的绝对数量在减少，另外一方面呢，美国在不断的这个加息，这个所以呢，我们觉得明年的话，国际资本流动还是流向这个发达国家，尤其是美国的这么一个态势，这样的话对新兴国家的压力确实还是比较大的。通常美联储的主席以本国的经济为主，你不管外部的情况多坏，只要你外部情况没有把我们本国经济拖下去，我就不怎么管。但是他确实也会需要考虑一下，因为目前他加息那个时刻，可能是外部的负面影响还没有影响到你这个美国本土，但是它每个时刻都有一个滞后的影响，这些滞后的影响，你像这个亚洲金融危机以后，明显这个美国的逆差就成大了啊，是因为就是大家你的美元太强啊，这个然后大家出口就往你美国跑啊，你经济没有问题，我就到你那边国家去抢占市场或者去经济增加出这个出口，那他被迫压力太大，他也承担不了这么多的这个担子，只能也开始减息啊。他继续这样下去的话，国际上的这个货币体系出现了大量的波动，那最后也会影响他们美国。所以像特朗普他就很不喜欢这个，对这个美联储的主席这个鲍威尔就说，你不要加得太猛了，加多了其实美金涨了，对美国经济也不是一个好事情。今年新兴市场内忧外患，本就比较脆弱的地区更是艰难。土耳其里拉暴跌，阿根廷比索失控贬值，还有巴西、印尼、南非等等，许多新兴市场国家都经历了不同程度的货币危机。不过，随着对美国经济将会放缓的担忧加剧，以及近期美元走弱、油价走软，再加上美联储加息周期暂停的预期，缓解了2019年新兴市场面临的外部压力。从十月份开始，新兴市场货币指数已经有所上涨了。尽管如此，越来越多的观点认为，全球经济增长放缓已经是大势所趋。近期，金活组织将2019年全球经济增速预测从此前的 3.7% 调低到了 3.5%。 2019年对于全世界经济来说充满了不确定性，全球经济体可能都要提前做好抵御经济寒冬的准备了。